天要开始讲纯量场的梯度、向量场的散度跟旋度。但是在讲之前，我们先更正教学影片电磁学1、2之2。一开始我在黑板差不多是这个地方写下来这个式子，忘了写 dQ1。有2位眼尖的学生下课的时候发现，又跟我讲，我们赶快来更正一下，这个式子应该是这样才对。既然讲到这个式子，很快的再顺便讲一下这些度规，比如说小 h1、小 h2、小 h3的几何意义。这个式子你可以看成是小 h1的定义式。我沿着第一个方向走，就是沿着 Q1 轴的曲线，或者是沿着跟 Q1 轴平行的那条曲线走。走的过程中 ，Q2 值、Q3 值不变 ，Q1 值在变。当 Q1 值从 Q1 改变到 Q1 加 dQ1 的过程中走出来的那一段无限短的位移向量的长度，应该是第一个方向上的度规小 h1乘上那个 dQ1。这个就是小 h1的定义几何意义。好，小 h2、小 h3类推。既然讲到这个，我想我们应该要补充一下有关于量纲的问题上次讲课忘了讲量纲 dimension。dr1、dr2、dr3的量纲都是长度的量纲，可见得等号右边的 h1乘上 dQ1 的量纲乘在一起，也应该是长度的量纲。单位向量 1Q1、1Q2、1Q3没有量纲所以这两个家伙，这个量纲是长度，所以这2个家伙乘起来的量纲也应该是长度。那么它的量纲会是多少呢？那就取决于 Q1 的量纲是多少那些小 Q1、小 Q2、小 Q3 通常只有2种情况，一种情况是它们是直角坐标系 XYZ 其中的一个，或者是球坐标系的小2距离的那一个。那样子的话，那些小 q 的量纲就是长度。这样子的话，对应的小 h 度规的量纲就是无量纲。第二种情况，那些小 q 可能是角度球坐标系3维空间球坐标系的西塔跟 phi 就是。如果是那样子的话，那样子的小 q 无量纲 ，dq 也无量纲，那么长度的量纲必须落在这个方向对应的度规上，小 h 上好，这个是很快的跟大家补充一下，然后我们要给大家习题，请注意，习题对于3维空间球坐标系，请你先从纯几何观点来判断这9个家伙哪一个是0。先从纯几何观点来判断，所以你要画一个图，那个图要画得好。然后对于不等于0的那些，请你再用纯几何观点来判断它们应该等于什么，然后再用代数方法来验证你前面用几何方法判断出来的结果到底对还是不对。第一第二，对于3维空间球坐标系，请你找出3维空间中的哪一个点，或者是哪些点上，这3个家伙至少有一个不等于0那样子的点我们称之为是奇异点那样子的点会出什么问题？大家想想看然后当然也可以顺便来检查一下，如果你描述这个3维空间用的坐标系不是球坐标系，而是最阳春的最素朴的那个直角坐标系的话，那样子的话，它的3个度规是小 hx、小 hy、小 hz。那么请问，在3维空间直角坐标系里面，空间中的哪一个点或者哪些点，它的小 hx、小 hy、小 hz 3个里面至少有一个会等于0。顺便做一下好。交代完习题了开始进入今天的主题。第一个，纯量场的梯度，它会是，结果会是一个向量场好，所以纯量场 T
空间坐标、时间坐标的函数。我们讲的是一般的情况哈，所以有可能是时变情况，不一定是进场。所以在时刻 t 啊，所以纯量场这个家伙在时刻 t 的梯度，符号是这个，它的定义是这个式子啊，所以注意这个式子里面底 t， 你们在大一微积分课学过是什么意思？底 r 无限短的位移向量。也定义清楚了它是什么东西，所以这个式子可以用来定义现在还不知道是什么玩意儿的这个家伙。这个家伙以后我们就念成是 t 的梯度，大 T 的梯度，或者是 gradient t 啊。哦，这个点点是那个向量内积，向量内积。向量场的内积当然是在相同的空间点、相同的时刻取的啊。好。那么我们会发现，这个倒三角算符，它其实是相对于大 T 纯量场的空间坐标取偏微分，取一次偏微分。所以从头到尾不关时间 t 什么事情。所以我们在定义纯量场的梯度，乃至于接下来我们要定义向量场的散度与旋度的时候，一律是把时刻 t 固定在某一个特定的时刻，让它不动。固定在哪一个时刻呢？随便，固定在 t 等于上午7点钟 ，t 等于上午9点钟 ，t 等于下午4点钟都可以，固定不动。所以在整个定义的过程中，以及在整个待会儿推导的过程中，这个家伙就被冻结住，暂时失去变数的身份，暂时成为一个旁观者啊。这点请大家注意。所以我们再次强调，纯量场的梯度，乃至于待会儿我们要定义的向量场的散度跟旋度的时候，是在一般情况下都有定义的。不管你是进场还是时变场，我都可以定义。如果是进场的话，那当然没有问题哈，没有这个家伙的事儿，一开始就没有这个家伙的事儿。如果是时变场的时候，定义的过程中，想象这个东西被冻结住，暂时冻结住啊。好，所以定义出来了，那咱们来推导一下，在这个定义之下 ，gradient t 纯量场 t 的梯度的表达式。好，首先你的微分的知识，大 T 注意啊，大 T 本来是一个4元函数，但是现在这个东西被固定住，没它的事儿嘛，从头到尾没它的事儿，这个被固定住，所以这个要看成是一个3元函数的微分变化。所以你的微分知识，3元函数的微分知识告诉你它等于它。那当然不用说，这个东西是 Q2、Q3 固定不动。这个东西是 Q3、Q1 固定不动，这个东西是 Q1、Q2 固定不动，对不对？偏微分啊。好，这是第一件事情。第二件事情，第二位移向量，无限短位移向量长得是什么样子？我们上个礼拜推导过，然后根据小 h1、小 h2、小 h3 的定义，它应该长得是这个样子。然后我们现在要寻找这个家伙的表达式，现在还没有开始寻找，所以它长得是什么样子，我当然不知道。但是我知道它有3个分量，它作为一个向量场，它会有3个分量，所以应该长得是这个样子。至于第一个分量长得什么样子，第二个分量长得是什么样子，第3个分量长得是什么样子，我还要去寻找。找到了以后 ，gradient t 长得是什么样子就出来了。好，然后这个家伙这样子的表达式 dr 这样子的表达式带进去，得到 gradient t dot dr 就是定义式的右边哈，定义式的左边底 t 是表达式是这个，定义式的右边你取内积。取内积的过程中，请你注意这3个家伙归一正交，因为我们现在讲的是3维空间一般正交坐标系哈。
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也不能怪大家，因为我没有讲。这个式子一般情况下都成立，这个就是 gradient t 的梯度向量的定义。所以我管你选的坐标系是正交坐标系还是非正交坐标系，我不管，这个定义式定义它总是成立。但是在寻找它的长相的过程中，万一我选的坐标系不是正交坐标系的话，各位可不可以想象，在推导的过程中，从这一步开始就变得很讨厌。但是我们现在有言在先，我们讲的是三维空间正交坐标系啊，所以各自归一，两两相互正交，所以一取内积以后，一项、两项、三项，对不对？就这样子出来了，很简单。如果是非正交的话，还有另外三项，你们说对不对？啊，还有另外三项啊。好，在这边我们要提醒大家注意一件事情啊，你的微分之序告诉你，D2是无限短的位移向量，无限短，所以它的长度是趋近于零正。它的长度无限短，所以无限短的位移向量上面只有一个点，对不对？是不是？只有一个点。所以根据这个定义式，我定义出来的 gradient t， 当然就是空间那个点，空间中的那个点，在 dr 上的那个点上面的 gradient t。好，然后这个 dr 可以是空间中的任何位置上的无限短的位移向量，所以我因此可以得到空间中的这个点、那个点、这个点、那个点上面的梯度向量。所以 gradient t 应该是一个场的概念，对不对？空间中每一个点上都有那么一个向量，所以这是一个向量场概念啊，这一点提醒大家注意。好，然后我就得到这个定义式。等号右边长的是什么样子？等号左边长的是什么样子？对不对？把它们等起来，那就是等号左边是它等于等号右边是这个，你们说对不对？根据定义。然后注意，现在我讲的是三维空间坐标系，所以 Q1、Q2、Q3可以相互独立，任意取值，任意变化。在这个情况之下，这个等式左右两边底 Q1 同样是底 Q1 前面的系数相等，同样是底 Q2 前面的系数相等，同样是底 Q3 前面的系数相等，对不对？所以我可以得到它跟它，把小 h 除过去就是了。哦，所以小 h 如果等于0的话，怎么可以除过去？对不对？哦，是不是？把小 h 除过去就是了。这样子的话，大家同意吗？我就找到了，在这个三维空间正交坐标系 Q1、Q2、Q3，然后1Q1、1Q2、1Q3两两相互正交，这个坐标系中 gradient t 三个分量的表达式带回去，因此得到在这个三维空间正交坐标系中。gradient t 的梯度的表达式在这里，有没有问题？这样子有没有问题？于是，任何一个纯量场，管它是实变还是静场，任何一个纯量场的梯度，在一般正交坐标系中的表达式找到就是这个啊。这个表达式还有另外一种写法，就是这种写法。我个人比较鼓励大家在初学的时候，你们现在还在学电磁学，还没有完全掌握到这些数学工具的时候，我非常建议大家采取下面的这一种写法啊。为什么？因为下面的这种写法有一个优点，那就是它可以凸显出这个家伙的在三维空间一般正交坐标系中的具体表达式。这种写法可以凸显出有一个线性算符向右作用在
纯量场 T 的身上，对不对？这样子的写法在视觉效果上是不是可以凸显出这样子的一个事实呢？你这样子写，我刚才所说的那个事实仍然存在，但是看着好像不是很明显。这样子写的话，可以很明显的凸显出，在视觉效果上可以很明显的凸显出那样子的一个事实，对于建立正确的观念非常有帮助哈。所以我鼓励大家多用这样子的一个表达式。好，这个是一般三维空间中一般的正交坐标系表达式都适用。所以我们来看，如果是直角坐标系的话，小 h1等于1，小 h2等于2，小 h3等于3。Q1、Q2、Q3分别是 x、y、z， 好，再进去。所以如果是在三维空间直角坐标系的话，任何一个纯量场大 T 的梯度的表达式是这个。好，如果是三维球坐标系，小 h1就是小 h2等于1，小 h2就是小 h 西塔等于2，小 h3是小 h c 等于2乘上 sin 西塔。哎，所以这边是1/1，不必了哈，这样是不是？好，那三维球圆柱坐标系，我前面在讲课的时候就已经先省略了，请大家自己回去做习题，算出它们3个小 h 嘛，对不对？好，所以你算出来了以后，三维圆柱坐标系的那个梯度的表达式也出来了啊。好，所以我们在这儿再次跟大家强调，有这件事情，有这件事情，因此有这件事情，所以这是一个场的概念，它是一个向量场。所以纯量场取完梯度以后，它就是向量场。那当然，我们再次强调，如果这个纯量场是实变场化，它的梯度向量场应该也是实变。何以见得？在整个取梯度过程中，我暂时让这个家伙被冻结住。取完梯度得到向量场了以后，再放它自由。那它原来是变数，它后来还是变数哈，所以应该是实变纯量场取完梯度以后得到的向量场仍然是实变的。如果是进场的纯量场取完梯度以后得到的向量场，应该也仍然是进场，对不对？应该是这样子哈。好，我们先休息，停一下看大家，不是休息，先停一下看大家有没有问题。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接下来讲任何一个向量场，不管是实变还是进场，任何一个向量场的散度的定义啊。
啊，抱歉，先别急着讲向量场的散度，差点忘了讲这个梯度的直观意义。梯度的直观意义，我想就中文论中文，梯度梯子的斜度，梯子架起来有多斜，斜度怎么样？这个绝对有直观意义哈，绝对有直观意义。所以这边是地面，这个是墙壁，墙壁上很高的东西有一个什么东西啊，然后你架了一个梯子从这边爬上去拿那个东西，梯子的斜度。那梯子的斜度是什么？高度差除以距离嘛，这个水平方向从这一点到这一点的距离嘛。哎，那不就是这条直线的斜率嘛，对不对？所以如果有一个单元函数 y of x，y of x 如果是一条直线的话，它的斜率就是 dy dx。哎，对不起，如果是一条曲线的话，任何一个点上的在那个点上的切线的斜率也是 dy dx。所以是高度差，你把 y 看成是高度 ，dy 高度差 ，x 是水平方向的距离，坐标变数 ，x 是水平方向坐标变数 ，dx 距离，那这个就是梯度嘛。事实上就是那条曲线的斜率嘛，切线斜率。所以推广到我们现在，哎，我为什么是推广？因为这边是单元函数 y of x。这边的话，我们把时间梯冻结住以后是3元函数，所以你需要把这样子的一个很简单、很有直观的感觉的概念推广，想办法推广到3维。一旦推广到3维以后，情况稍微复杂一点，因为这边有一个方向性的问题，所以这2个家伙中间是取内积，牵涉到 dr 跟 gradient t 有一个夹角，对不对？稍微复杂一点。所以你要很粗略的看的话你可以先把这个式子等号左右两边取绝对值，取绝对值了以后，其实还会乘上一个夹角的 cosine。你暂时先不要管这个，很粗略的把这个看成是高度差，这个是距离，那这个就是梯子的斜度，有这样子一个直观的感觉，应该有。只不过是从单元函数推广到3元函数，还多了一个比较复杂的一个方向性的问题。好，你们应该在大一下初等物数课有学过 ，gradient t 的方向是在什么方向上？空间任何一个点上 ，gradient t 的方向一定是跟那个点上通过那个点的 t 等于某一个常数的曲线正交，以及它所指的方向是 t 值变化最快的方向，对不对？好，这个会证明啊。好，这样的话我们才把梯度的部分给讲完哈，然后我们才来开始讲向量场的散度。
向量场的散度，我们会发现向量场取完散度以后得到的是一个纯量场哈，所以向量场说不定是实变哈。所以如果是实变的话，我是说在某一个特定的时刻 t 的散度，符号记为这个，哎，注意这边要写一个点点哈，这个点点你可以看成是内积，你可以看成是内积，谁跟谁的内积 ？V 作为一个向量场，空间中每一个点上都有那么一个向量，跟倒三角算符是一个向量线性算符取内积哈。倒三角算符有双重身份。一方面它是一个向量场，另外一方面它作为向量场，它的每一个分量同时又是一个线性算符，是对空间坐标取一次偏微分的线性算符。好，所以就这个家伙本身也是一个向量场来讲，这边有内积，这边要取内积哈。它的定义是什么呢？定义是在这里哈。这个定义式就要稍微多解说一点了哈，如果不做解说的话，可能会看不太懂。所以等号左边，不是等号左边，定义式3条杠是定义式，定义式的左边就是 divergence v 啊 ，v 的散度。定义式的右边，我们先来看分母，无限小的体积元，无限小的体积元。我们现在讲的是3维空间一般正交坐标系，所以因为是正交 ，EQ1、EQ2、EQ3 两相互正交，所以我们这个体积元也就把它想象成是某一个无限小的矩形体。这个矩形体如果是无限小的话，它的3个边长的长度都是零正，所以它的体积是零正的3次方。好。所以注意，无限小的体积元。所以注意啊，我这里写的不是 delta volume 啊，是 d volume 啊，是 d volume。那个 d 就是微积分里面你在做积分的时候那个 dx 的那个 d， 无限小，无限小。所以那个体积元的3个边长都是无限短的线段，所以它的体积无限小。无限小到什么程度？那个体积元里面无限小到只包含1个点。所以不用说，我根据这个定义式定义出来的这个家伙，就是在那个点上的 v 的散度，而每一个空间点上都有这么一回事，所以不用说，定义出来的 divergence v 每一个空间点上都有那么一个数字，所以是一个场的概念，是一个纯量场。好，然后。分母讲清楚了哈，我们待会儿再写它的表达式。我们上个礼拜有推导过，分子无限小的体积元，所以照道理来讲，这边这个底 A 也是一个这个体积元包住这个无限小体积元的表面中的一个面。因为我们现在用的是3维空间正交坐标系，所以那个体积元的形状是矩形体。所以是有6个面，6个面围出来的一个矩形体，任何一个面就是一个无限小的矩形，2个边的边长都是零正，所以它的面积是零正的平方，对不对？零正的平方啊。所以哈，这边你可以不写积分，你可以改写成这个符号，你可以改写成这个符号。为什么呢？还是要写这个？因为一共有6个这样子的面积分啊。好，所以是这个面积分是在 S 那个面上做的面积分。S 是 d volume 这个无限小的体积元的表面的边界的表面。所以是包住那个无限小体积元的那个封闭曲面，是6个矩形所构成一起构成的那个封闭曲面。根据我的符号，我说过哈，任何一个点集，它的边界哈，不好意思，这边任何一个点集，它的边界是用我的符号是用偏微分符号来写哈，所以 d volume 的边界是 partial d volume， 就是这个 S。好，先画一个图哈。
好，所以我们画一个图，三维空间一般正交坐标系，无限小的啊，我当然不可能画一个无限小的啊，所以你们要知道我的意思啊。无限小的一个体积元，矩形体哈，矩形体。底volume上次推导出来，表达式是在这儿啊。它有6个面，前面的面、后面的面、上面的面、下面的面、左边的那个面、右边的那个面，一共有6个。我们来看，随便挑2个哈。上面那个面，那个底 A 是这个哈。它的方向底 A 有方向哈。我们的方向定义，方向6个底 A 的方向均在以底 volume 作为基准的 y 法线方向，所以以底 volume 为基准的 y， 对于底 volume 来讲，那个小小的体积元来讲的 y 好，所以上面那个面 y 法线方向，下面那个面 y 法线方向，前面那个面 y 法线方向，右边那个面 y 法线方向，左边那个面 y 法线方向，后面那个面 y 法线方向啊，应该画的还可以了啊。好，我们来看上跟下啊，上面那个面 y 法线方向正 1Q3 的方向，那个面的面积是多少？那个面的面积，如果你从上往下俯瞰的话，会投影出来在 Q1、Q2 平面中的一个矩形体，边长分别是 H1 底 Q1 跟 H2 底 Q2， 所以它的面积是2个相乘，长乘宽等于这么多，对不对？上面那个面，下面那个面的底 A y 法线方向 A 不好意思，沿着负 Q3 的方向，所以多了一个负号。它的底 A 是多少？一样，你从上往下俯瞰，它这个面被投影到 Q1、Q2 平面是一个矩形体，矩形的面积边长相乘，乘起来还是这个。小心哦，小心哦！我们现在讲的是一般正交坐标系，不一定是那个最素朴、最简单的直角坐标系啊，小心啊！所以我们有跟大家打过预防针，这些小 h 通通都是纯量场啊，它们有可能在不同的空间点上的数值会不一样，很有可能啊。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上面这个面跟下面那个面，它们所处的 Q3 值是不一样的，差了一个底 Q3，对不对？如果下面那个面，它在等等，这个是2号，刚才写错了，没有人举证，我们再专心听讲。好，下面这个面。它的位置是处于 Q3 等于 Q3 的那个点，上面那个面，它的 Q3 值比下面的 Q3 值多了底 Q3， 这一点请大家注意。所以根据 divergence v 的散度的定义。左边是 divergence v， 那个定义式的本身是一个数学式子 ，h 分母是底 volume， 就直接套公式把这个结果带进去了哈。好，分子面积分在那个小小的矩形体，无限小的体积元，无限小的矩形体，6个面上做面积分，一共有6项，对不对？所以哪6项？上、下、左、右、前、后，一共6项，对不对？把这个6项算完，分子就出来了，除以分母 divergence v， 究竟长的是什么样子，就找到了，对不对？这样可以吗？我只负责示范这2项。
另外4项不用说，应该是两凑成一对，左跟右凑成一对，前跟后凑成一对。6项一共是3对，我只介绍第1对。来，已经讲完了哈。哎，不，讲完了，没有底 A 讲完了而已。好，所以上跟下的积分里面的那个底 A 分别长的是什么样子？有了。所以我们来 dot。所以上的这个等于多少？等于这个。Q2，H1、H2，通通都是在 Q 加上 Q3 加上底 Q3 取值哈，这一点请注意。这个是底 A dot V。好 ，V 的话应该也有3个分量，对不对？因为它是向量场，线间上有3个分量 ，V1，所以 V 向量场等于 V1。乘上 1Q1 加上 V2 乘上 1Q2 加上 V3 乘上 1Q3， 对不对？好，所以这个 V 应该等于 1Q1 V1 加上 1Q2 V2 加上 1Q3 V3， 取内积号，所以 V 括号里面是 V1、V2、V3 都是 Q1、Q2、Q3 以及 T 的函数啊，那个我偷懒就不写了。然后那个 T 暂时被冻结住啊，好不好？哎，等等，看啊，好，你终于有一个人在战胜成长啊，好。然后内积怎么样？两相互正交，只有 1Q3 跟它的内积是1，另外2个内积是0，不见了，对不对？所以我就直接取内积了。所以就变成是底 Q1 底 Q2 H1 H2， 注意是在 Q3 加底 Q3 的值，再乘上 V3， 对不对？然后不要忘记 V3 是在上面那个面取的内积，所以 V3 的值也是在Q3 加底 Q3 的值，对不对？有没有？所以 H1、H2 都是 Q3 加底 Q3 的值 ，V3 也是哦 ，V3 也是哦，这是上面的哈，下面的底 A dot V， 好，负的 1Q3。底 Q1 底 Q2 H1 H2， 注意下面那个面是在 Q3 等于 Q3 取值。好 ，dot V 一样，搬过来，取内积，正交，两相互正交，各自归1。所以 1Q3 dot 1Q1 等于0 ，dot 1Q2 的那一项等于0，只有 dot 1Q3 的这一项哦进来，负的。底 Q1 底 Q2 H1 H2 乘上 V3， 注意现在的 V3， 我现在算的这一项是下面那个面呢，所以这个 V 取的也是在这一点上的 V 哦，所以那个 V 的每一个分量都是在 Q3 等于 Q3 取值哦，包括 V3 第3个分量也是在 Q3 等于 Q3 取值哦，所以这个 V3 是这个。然后这2个 H1 H2 也是在这个，也是在 Q3 等于 Q3 取值哦。好，上面那个面、下面那个面都被我面积分都被我算出来了，然后相加，一加的话，这边有一个负号，这边是正号，这边是负号，会有相减的效应啊。所以上加下等于底 Q1 底 Q2 都在。然后上面是这个 H1 乘上 H2 乘上 V3， 通通都是在 Q3 等于 Q3 加底 Q3 取值，对不对？3个都是加上一个负号，所以是减掉 H1 H2 V3 3个都是在 Q3 等于 Q3 取值，对不对？好，所以现在先暂时不要分彼此哈。
先暂时不要分彼此 ，H1、H2、V3 暂时不要分彼此，乘在一块儿了以后，仍然是 Q1、Q2、Q3 的函数，对不对 ？H1、H2、H3 暂时不要分彼此，乘起来了以后，仍然是 Q1、Q2、Q3 的函数，对不对？只不过是这里这个家伙 Q3 是在这里取值，这个家伙的 Q3 是在这儿取值，所以有一个家伙它是 Q1、Q2、Q3 的函数 ，Q3 是这个，减掉同样的这个家伙 Q1、Q2、Q3 的函数 ，Q3 是这个。你们的微分知识告诉你们，这个等于多少？这个当然等于这个嘛，底 Q1 底 Q2 partial Q3， 然后 H1、H2、V3 通通都被微分，都被偏微，然后挂在外面再乘上一个 dQ3， 对不对？是这样的哈。好，上跟下出来了，整理一下，等于底 Q1 底 Q2， 这个底 Q3 乘过来，这样子看起来比较清楚。partial Q3 H1 H2 V3， 好，这个 partial Q3 当然是 Q1 Q2 固定不动啊，这个是偏微分的常识了啊。好，上跟下加在一起的结果，示范到这儿为止，大家回去练习左跟右那两项加在一起的结果，以及上跟下那两项加在一起的结果啊。好，这样的话分子部分就出来了，分子跟分母的部分都写出来了以后，一除等于根据定义式就是等号左边被定义的那个 v 的散度的表达式，在一般三维正交坐标系中 v 的散度的表达式。好，所以我示范了上跟下那两项，大家回去做左跟右和前跟后加在一起6项
得出来的结果是这个。抱歉，最后还有一个大括号，最右边。分子分母是 d volume 的表达式，一除得到这个式子哈。所以在一般三维一般正交坐标系中，任何一个向量场，不管是实变还是静场，它的散度的表达式，一般的情况啊。然后，如果是直角坐标系的话，实在是太简单了，好，表达式。所以我们写一下，如果是三维球坐标系的话，小 h1就是小 hr 等于1，小 h2是小 h 西塔等于2，小 h3是小 h phi 等于2乘上 sin 西塔。如果是三维球坐标系的话，好，带进去。三维球坐标系中任何一个向量场的散度的表达式。其中 V2 是在三维球坐标系中那个向量场的沿着1、2的方向的分量，沿着1西塔方向的分量跟沿着1 phi 方向的分量，这样子对不对？这样可以吗？所以根据我们这个散度的定义式还没有擦掉，待会儿就马上要擦掉。所以根据散度的定义式，分母是 d volume。很快就算出来了，分子我刚才一共有6项，这个面积分一共有6项，我6项两凑成一对，一共有3对，我示范的其中的1对，请大家回去做另外2对加在一起，分子除以分母表达式，三维球坐标系三维圆柱坐标系大家自己回去带。好，请注意。这个式子是可以再进一步的整理的哈。我们得到三维球坐标系中任何一个向量场的散度的表达式，我们写在这儿只是刚才很机械化的套公式而已。套公式得到的结果是这个是可以进一步的简化的。为什么？这个表达式是可以进一步的简化的。为什么？仔细看啊。第一个偏微分项是对2偏微分，这个2偏微分言下之意，西塔跟西塔是固定不动，是常数，把它们看成是常数固定不动。那这个就是常数啊，这个可以拿出去啊，这个一拿出去可以跟分母的这个消掉，这个是第一个表达式啊。第二个表达式对第二项对西塔的偏微，对西塔的偏微 r 跟 c 固定不动，所以在做这个偏微的时候，这个是常数啊。这可以拿出去嘛？一拿出去，跟2平方消掉一个，跟2平方消掉一个，对不对？好，然后第3项是对 phi 的偏微，对 phi 的偏微分的知识告诉你是2跟西塔固定不动，所以在做偏微的时候，这个是常数，这个也可以拿出去，跟2平方分母的2平方消掉一个，对不对？所以这个表达是可以进一步的整理的，我们在进一步的整理上，好不好？好，整理出来是这个样子。好，所以在三维球坐标系中，任何一个向量场的散度的表达式，整理了以后变成。好，我们这节课时间到了，先暂时在这儿打住，下课休息8分钟。